是非常出名的内地男演员。聂远现在已经40岁，但是他看上去还很年轻，皮肤保养得很好。聂远出演了很多的作品，获得了不少观众的喜爱。聂远在年轻的时候是一名男性舞蹈演员，后来他还去当过军人，最后决定走上了演员这条道路。聂远出演了很多的作品，获得不少的观众喜爱。聂远出演了犯罪悬疑电影《道高一丈》，在里面他出演了一个非常有正义感的人，演技是相当不错。聂远他结过2次婚，现在过得低调幸福，他私服穿搭很简单，非常时尚。《延禧攻略》皇上驾到，聂远现身机场。聂远穿着简单的一身黑色好帅，上衣前面有白色 logo 设计，增加了几分别致，穿着中裤，夏天这样穿搭非常清爽，看起来很帅。聂远一身黑好帅，拿小白兔瞬间被抢镜了，这个应该是粉丝送给他女儿的玩具，看上去非常可爱。聂远穿着白色的板鞋，增加了几分时尚感，搭配起来非常帅气。聂远背着简单黑色双肩包，也是很简约的款式，搭配黑色鸭舌帽，增加了几分时尚感。聂远虽然已经40岁了，但他保养得非常好，看上去还是很年轻，非常帅气。再看看其他穿搭，聂远穿着白色的内搭，非常衬肤色，看上去很精神，搭配卡其色的外套，穿着黑色休闲裤，增加了几分时尚感，搭配棕色的靴子。